今天是来第三顶了，对，所以当时是用3D 扫描啊，对不对？这个确实是你头比较大。这个地方好像蛮特殊的，是完全都是一模一样的。用几年了？现在快第2年了。那 Aiden 当初是怎么会想要来使用这发片？读硕班的时候啦，就是开始发现有掉头发现象。哦，你是高材生哎，对，读硕班哎，可能压力比较大吧。然后其实后面也是有去做一些药品的使用，打针的那个 PRP， 对，我有去做那个，然后才发现哇，完蛋了，好像都没有成效。你讲这个其实我感同身受，因为我也去打过，对我来讲没有任何效果。那后来你有去再做其他的什么样的措施？原本想说已经考虑到要去植发这一步，在网络上其实也听到了蛮多，就是植发后其实还是会掉嘛，所以我自己有这个考量之后，我就开始想说，那有人在开始可以戴假发片，然后也跑蛮多间的这间毛布。让我在众多选择里面，我觉得最这是重点。所以你来我们这之前有去其他间，其实都有去啊，看看。对，而且比魔法布贵的还在不少。那你最后会选择我们主要原因是什么？我觉得我最注重的一定是售后的部分嘛，就是售后服务很重要，因为我们全国有17家连锁直营的门市了，你到哪一家去，其实都是相同的服务。我觉得啦，因为我们都是使用者，最重要的是自然，是因为不自然送我也不要。把假发做的自然舒适服帖，这是最基本的。那你自己有压看是服帖的吧？服帖。那当然，这个行业的水很深，是因为它从钩织，它从开板开模到设计师现在量身修剪，到后面你刚讲的售后服务团队，目前因为在台湾我们是最强的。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蛮重要，所以其实如果太便宜，我反而不敢使用。你说的对，你说的对。今年多大？34了，34还好，不用加人。年轻有为。那其实我原本的状态已经到那种空气刘海，只是我刘海有点上面。从空气刘海变生气刘海。我现在身旁绝对没有一个人看得出来这是。他刚用2个字，绝对。那这个发片对你来讲，它可以起很大的价值作用。除了自信的，在工作上也是这样。你戴这个会觉得闷热吗？不会啊。其实很多身边的朋友知道问我说你不会？我说有时候我都还会忘记脱下来，它就很像自己的。会忘记？我现在是有带还是没带？真的会这样。都出门会忘记带，我以为我自己带着了。就像自己头发一样。会想来就是我自己用好用之后，我很想去推荐自己身边的朋友。是，我说这不开刀不吃药不打针嘛。大部分的人会觉得很压抑，是现在的假发跟他们以前的假发也是截然不同的东西了。现在一直在进步，目前我们已经发展到3D 投影扫描系统，导入最新的科技设备。因为它3D 就是照我实际投描，所以其实第2顶戴起来会比第1顶更服帖。我那时候拿到第1顶的时候，我就跑到新竹的海边，先测试，果然有力。RA 测试，专业。那这样我在新竹这么风那么大的地方，我都没问题。所以我常来讲，这个就像一顶有毛的帽子。看到恢复成以前那种发型，什么都值了，蛮厉害的。而且我觉得整个脸都消瘦下来了，层次的衔接。发际线就是必须要符合人体工学。老师傅的钩织，我强调就是立体钩织，够自然吧？超自然。蝴蝶露，我现在就用手指压一下，就是100%服帖，真的没有任何泡泡，就是服帖。对，好，那有什么话想跟我们一样秃头的人讲？想再多不如跨出那一步，你再试过就知道了。对，绝对会物超所值。这东西对我来讲，它就是没有什么好丢脸的，因为你是靠自己的努力去获取更好的技术。就跟眼镜啊、衣服啊都一样哦。我觉得穿搭一下嘛，它就是个配件，别人担心的你都担心过了，最后认定我们可以解决的问题。比我们贵的也有，比我们便宜的也很多，但是你选择我们就是2个字专业。1到1000分你可以几分？1000分吗？一定要900，一定要至少打个1万之内。哇！